号就完成了它的使命，要进行这个载入了啊。这样的话就回到了一个这样的话就只有一个船、一个货船、一个飞船，还有一个核心舱的状态。在这个神13的乘组完成任务以后，我们还要继续，这个时候就标志着我们完成了关键技术这个验证阶段的全部工作。对啊，然后这样进入了这个空间站的建造阶段。在建造阶段的时候，我们首先发射天舟4号和这个神舟14号。还是先货运飞船，对，还是要粮草先行，对啊，这个原则没变。这个发射这2个飞行器之后呢，然后呢就在航天员在核心舱期间就连续的发射我们这个问天和梦天2个20吨级的大型的这个实验舱，和这个核心舱进行对接，形成现在这样的T 字形的这样的一个大的构型。对，我们就是等于现在看到的这个空间站的左右，现在这个角度应该是前后是吧？啊，对的这2侧的这2个大家伙，对，就是我们这个看这个帆板是立着的这2个飞行器，这是我们这个实验舱，我们就是一个问天和梦天2个飞行器。他们对接的时候呢，都是在这个前向口的，然后通过转位机构分别转到一左一右2个位置上，和核心舱形成一个 T 字形的构型。您提到的这个转位机构的转位，其实也是这一次神13任务当中非常重要的一个验证工作。对，它可以用这种机械臂的方式去进行转位。我们后面还有一个更加专业的转位机构，也可以实现更加便捷的转位。那这个验证工作就是等到下一步的任务直接实施了已经实施了。就是到时候在任务发射的时候，就直接带着转位机构可以直接进行实施。这个就是刚才说为什么现在这个梯字我们叫做小梯字嘛，因为这个由这个2个实验舱加上核心舱构成的这个，我们是一个大的梯字，这是由3个大的20吨级的飞行器来构成的。对，这个时候这个神舟14号的乘组还会在这个空间站运营，这时候在它在空间站的期间的时候，就要发射就是天舟5号和神舟15号了，进行首次航天员在轨的轮换工作。对这个轮换工作期间的功能性能进行相关的验证。所以我们在建造阶段还有这么多重磅的任务。对，这些工作都会在明年完成。对明年一共应该是有6次的飞行任务。对。所以张主任，我们在地面上，尤其是神14、15乘组这种训练上，是不是也会有相应的一些调整？是这样的，我们现在咱们任务是滚动式的，我们航天员训练也是滚动式的。比如说现在我们12乘组航天员正在进行相关的进一步的后恢复。我们13乘组刚刚我们进入到那个核心舱。这个时候我们地面会持续进行相关的地面支持工作。然后后续我们14、15，包括我们的第3批的航天员，现在都已经按部就班的在开展相关的工作，而且我们地面的一些训练的设备，包括核心舱模拟器，还有实验舱1模拟器、实验舱2模拟器，以及相关的水下训练的设备、出舱训练的设备、虚拟训练的设备，已经基本准备到位。具备开展14、15以及后续航天员训练的一个保障条件。所以看着这么美的这个虚拟演示，我们中国空间站我想在太空当中的空间站一定会更美也会迎来更多的我们中国航天的这个飞天的天团最强天团的成员。所以现在我们也很关注的是神舟13号飞行乘组，他们这次在空间站当中，因为6个月嘛，时间很长，对会经历很多的时间节点，比如说应该是首次在空间站当中过年，所以我们这次他们带上去的一些个人物品包括这种食品生活用品，是不是也会有，比如说饺子还有这个月光富是成都人，是不是还会有汤圆儿？也会带上去更多的一些个人物品，是吧？配置物品的时候，肯定会根据它这个在轨的飞行的时间长短和有一些必要的这样的节日的需求进行相应的配置。但是我们希望它给我们带来更多的惊喜。对，尤其是这个期间，应该也还会经历北京冬奥会的期间。对，神12的时候，我们的神12航天员乘组是收看了东京奥运会我们也期待着我们的神13乘组在北京冬奥会期间和我们进行更多的互动。现在呢，神舟13号3名航天员已经顺利进驻了天河核心舱，开启为期6个月的太空之旅。那为了让长时间的空间站生活更加的舒适愉悦呢，航天员们
是携带了一定量的私人物品的。那么他们究竟带了些什么呢？我们一起再来关注一下。带入太空的私人物品都经过航天员的精挑细选，展现了他